好，兄弟们，我们又来上课了。我的同学都是，这个木棍人为什么欺负这一个橘子头呀？哦，这一个咖啡忍者也在欺负他。我说你们这些怪物太坏了吧！不过橘子头好像也是怪物，兄弟们。哦，他们为什么怪物欺负怪物呀？你们不能这样欺负橘子头！我要告诉老师，我要让老师来收拾你们。哎，橘子头，你跑哪里去呀？他们欺负你，你不能不上课呀！你不要逃跑呀！现在还没有放学。哎，橘子头，你回来！哎呀，搞什么呀？你们两个坏蛋欺负他，还得我去劝。我告诉你们两个，等着啊！等我回来，我就告诉老师。哎，橘子头，你不要跑呀！你跑什么呀？你不上学，老师会骂你的，你的爸爸妈妈还会收拾你的，打你的屁屁。哦，这个橘子头说他很伤心，因为他太瘦了，别人都欺负他，他想变得强壮。哎呀，你想变得强壮很简单嘛，锻炼身体就可以变得更强壮了，这样别人就不敢欺负你了嘛。来，你说我说的对不对呀？哎，这个橘子头听我说完以后转身就走，他要干什么去？喂，橘子头，你干什么去啊？哎呀，他跑到厕所去干什么呀？哎，橘子头，你要锻炼也不用去厕所吧？哎呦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他好像锻炼完了，但是你锻炼完了怎么还这么瘦呀？你这个橘子头可不要想不开呀！喂，橘子头，你不要回家嘛！哎呀，搞什么啊？好吧，橘子头昨天回家了，我今天来接他上学。哎，橘子头，哎呦，兄弟们，这谁呀？这是橘子头吗？哦，你怎么全身都是肌肉呀？你应该叫做橘子肌肉吧？啊，他说他就叫橘子肌肉，他锻炼了一晚上，全身都长满了肌肉。好，橘子肌肉，你这样去学校就没有人敢欺负你了。来，上车，我们现在去学校去了。来呀，让我开车带你去学校。哔哔，我是老司机。哎呀，我这只猫最喜欢开车了。来，哔哔，前方请左转啊！来呀，我们左转啦！哦，哔哔，前方再请左转。哎，这一次才是左转。来，我们到学校啦！来呀，肌肉橘子，我们到了，赶紧下车！我看看今天还有谁敢欺负你。要是有人欺负你，你就用你的大块肌肉捶他。哦呦，兄弟们快看，这一个肌肉橘子在我前面走，太厉害了，一步一个脚印，咣当的啊！哎呀，肌肉橘子，你走慢一点，等我呀！哎，这里有2杯咖啡，他们在干什么呀？在闲聊嘛，真是无趣啊！来，哎呀，卡布基诺小姐姐看到了我们的肌肉橘子，在给他打招呼。她说：“哎，你长得太壮了，今天太棒了，要收拾他们。”好的，肌肉橘子说：“哦，我现在就去收拾他们2个，让他们昨天揍我。”哎，这个肌肉橘子过来了，木棍人和咖啡忍者都在这里。肌肉橘子，你小心啊，他们2打1，你打不过的。哎，肌肉橘子一见面就给这一个木棍人一拳。哎，木棍人被打服了，叫他大哥。哎呀，看来还是长得壮好呀，长得壮就没有人欺负你了。来，我们赶紧坐下上课。哎呀，来呀，今天我们坐在这一个肌肉橘子后面。哎，肌肉橘子，你在干什么呀？什么情况？肌肉橘子，你锻炼了一晚上，怎么又恢复成原样了呀？哎呀，我勒个去，有没有搞错？好了，兄弟们，前面有一个肌肉橘子，他要干什么去呀？这是地铁站。好了，我也要进地铁了，来刷卡，哔叽。哦，开门进来。这墙上也有一个肌肉橘子，不过是一张画。来，我们跟着他到地铁站去坐地铁。哎呀，这个肌肉橘子长得可真壮呀，看起来都挺吓人的啊。哎，走，我们在后面小心翼翼的，不要超过他了。万一他不高兴给我一脚呢，我就麻烦了啊。来呀，走。哎呀，这谁掉的钱包呀？哎，肌肉橘子，是不是你掉的？喂，来，我还给你呀，你不要走呀！哎，等一等，兄弟们，这里有卖工具的，刚好我有一个钱包。来，我们买一个工具。哎，这个工具不，哎，这个肌肉橘子怎么突然之间变画风了呀？哎，你干什么？你不要打我！哎，我去，这是什么情况呀？我的个豆，原来是做梦呀！真是吓死本猫咪了！来，我们赶紧上来。这里来了一个咖啡忍者。哎呀，我们坐到这里来，躲起来，不要让这个肌肉橘子看。喂，肌肉橘子有没有搞
搞错，你欺负这一个忍者咖啡是不是？把他给打飞了。喂，肌肉橘子，你要干什么？吓死本猫咪了！哎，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赶紧跑，赶紧跑！来，把门关上！哎，打不到我，打不到我，打不到我！你这个傻橘子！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哎，不要打我，不要打我！哎呀，这一个咖啡把我踢了一脚啊！没关系，我们有这一个秘密武器，来给你哦，兄弟们，我们把这一个肌肉橘子装进去了！哦，哇，肌肉橘子成橘子果汁了！喵，兄弟们，这个夏天太热了，太热了！快看，这个老鼠都给热晕了，而且还在冒绿气儿。哎呀，真是太臭了，又脏又臭！来，扔到垃圾桶里面去。哎，来吧，爬上来再扔啊！来，进去吧。哦，再把这一只也拿上来扔进去。哎呀，这些老鼠真是又脏又臭呀！哎，这个地方有一个披萨，这个披萨怎么也冒烟了呀？不行，扔掉太浪费了。来，我吃一口，喵喵喵喵！啊，太难吃了，太难吃了，都酸啦，扔掉！哎，扔下去！哎呀，真是的啊！这个天气太热了，我必须得去降暑。有了，兄弟们，我想到了一个好办法，我们到院子里面去游泳去。哎，狗哥你好，你要不要去游泳呀？游泳可好玩了。哎呦我去，你这个狗哥怎么睡着了呀？热的狗都睡着了，这个天是真热呀！哎，狗哥不要睡了，走，我带你去游泳去。哎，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我带你去玩，你还打我？哎，你不要打我，你不要打我，你这只臭狗，去你的吧！带你去玩你还不去，你真是狗咬女洞宾，不识好人心。好了，我们上来，走啦，我们自己去游泳池里面游泳去喽！喵，我太开心了，来跳下来，哟，太好玩了，我就喜欢游泳。再游一会儿。哎，等一等，就我一个人不好玩。走，我们去找一只小鸭子来玩。来呀，找小鸭子很简单，爬到树上找到这一个鸟蛋，然后把它孵出来就好了啊。孵出来就是直接把它砸下来。嘿嘿，哎呀，哦，小鸭子你好，今天我只把你一个弄出来了啊。今天我就给你一个玩。来，吃一个面包，再吃一个，怎么样？开不开心？快不快乐？今天没有人跟你抢啦！来呀，再游泳！哎，走了，我带你去吃饼干去。这后院有一个饼干特别好吃啊！来，我们再吃一个饼干。哦，准备好了吗？来，呱唧。哦，这个饼干也很好吃。再吃一个苹果，呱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苹果吃不了是吧？吃不了没关系，走，我给你做一个果汁去啊！来呀，先到这里等一下，我把这个玻璃撞烂，然后你不要跑好不好？来呀，你在这里等我啊！来，防止它乱跑，我们把它放到这个果汁机里面。哎，这样的话它就跑不出来了。来，进去吧你在这里要乖乖的，不要调皮哦，我去给你做好吃的了，好不好？哎，你不要跳嘛，真是的。来，给你摸屁屁。哦，快看兄弟们，他的屁股一翘一翘的，哦，真好玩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现在我们要过来给他做西红柿啊。哪一个是西红柿呢？这是胡萝卜啊，这是辣椒，这是薰衣草，这个就是西红柿了。来，先把种子放上去，然后再浇点水。哦，哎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把这个水壶扔掉，这个西红柿就出来了。好了，再上一个，再拿上一个，这样就可以给这个小鸭子做西红柿酱吃了，应该叫西红柿汁。来，番茄汁对吧？啊，来打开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你不要点出来嘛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看好了，我现在就要做番茄汁了。番茄汁可好吃了，甜甜的，特别美味。好，兄弟们看到了吗？满满的一罐子，这个就是给这个小鸭子吃的啊。来，小鸭子快出来呀！我给你吃好吃的。哎，再拿一次，拿到了，哦，出来吧，来给你喝。哎，翻过来啊，来给你喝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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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什么情况？这个怎么倒不出来呀？来，我自己喝，哎，怎么也倒不出来？搞什么？这是假的吧？扔掉。好了，小鸭子，这一个喝不了，没关系，你不要伤心，我带你去吃瓜啊，吃很多的瓜。来，走了。哎，来呀，这是哈密瓜，来，这是哈密甜瓜，但是吃不了是吧？吃不了没关系，来，你在这里看着啊，我给你砸开这个瓜，只要从高处扔下去，它就会碎掉。来，你看好了，我扔。
这个瓜怎么这么硬呀？怎么长得跟石头一样？这是假瓜吧？啊，好了，小鸭子不要难过，这一个瓜是海克斯瓜，它打的农药太多了，所以打不开。来，我们吃这一个西瓜，这个西瓜肯定能砸开的。来，下去！什么情况？这个西瓜也打不开，搞什么呀？现在就没有一个能吃的瓜了吗？全是假瓜，搞什么呀？好吧，没关系，没有瓜吃，我们去吃个蛋糕也行，蛋糕也是甜甜的啊。来呀，上来，再上，这什么情况？怎么是这怎么上不去呀？来，这下就可以了。来吃蛋糕，呱唧哦，好不好吃？来，这个也吃掉哦，没关系，这边还有啊，不要难过，不要伤心，这边有很多，让你一下吃个够，还有特别大的一个呢。来，这个吃掉，这个有点大是吧？有点大没关系，先把这个小的吃掉。来，这个也吃掉，这个吃不掉嘛？来，我自己吃啊！你吃不掉，我自己吃掉。好了，小鸭子，你就躲在这里慢慢吃吧。来，我用盘子把你盖上，这样就没有人发现你了。你悄悄的吃，慢慢的吃。不过这个天气太热了，我要去避暑。有了，兄弟们，我们还是回家吧。终于回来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我要避暑了，我要把这个冰箱打开，我要躲到冰箱里面去。来，这些东西全扔下去，这个也扔下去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门关上，来呀，关上。还没有关上吗？来，这下就关上了哦，这下世界就凉快了。来呀，喵，我要睡觉啦。